嘿嘿，陆小猫，不是，哎，陆不是，周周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不是你要是不会撸猫，你把我送人行不行啊？我求你了，哎呀！我记得主任把小鱼干的钱是搁这里取出来的，这我取咋取不出来了呢？真是奇了怪了！不行，我趴着等一会儿，等会儿来人了，我打问问，顺便让他帮我查一下，我看我里边还有多少余额。太困了，干啥？我扣一下，别往我这蹭。你别动，你真是，你给我扣一下子。你睡觉去，你困了，你非得往我这蹭。让我扣一下，别挨我啊，别挨我那么近，赶紧睡觉去。